欢迎打开罗比频道，今天的主角是邮报密战 The Post。由跨时代的传奇导演 Steven Spielberg 执导， Meryl Streep、 Tom Hanks 主演，改编自美国的真实故事。在水门案发生之前，美国的华盛顿邮报和政府之间因为一起新闻而引发的对抗。这部电影是 Steven Spielberg 的拿手好戏，两大主演也非常的称职，做得很好。整部电影呢，在我看完之后是高于我的预期的。讲报业和媒体的第四权，很有力量的剧情片。说到记者，现在我们对这个职业的印象是少时不读书，长大当记者。尤其现在每一个人都可以对着镜头讲话，然后发表自己的评论或者是爆料的时候，记者这个工作的专业性还有它的价值真的是蛮可怜的。我觉得社会大众是要负起一些责任来的，但是也不能全推给市场机制，说因为大家爱看这些新闻，所以他们只好报道这些东西。不然记者的记真的要换成另外一个字了。我要说的是，记者在传统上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职业。当然现在记者的定义应该要更广泛。电影里面有说新闻是历史的初稿，过去的历史上有很多有很大影响力的新闻事件，最厉害的当然就是水门案的新闻了。两位华盛顿邮报的记者让美国总统最后都辞职下台了。关于水门案的故事可以去看去年的一部电影，由 Liam Neeson 主演的推倒白宫的男人爆料者为主角，另外以华盛顿邮报的两位记者为主角的则是1976年的大阴谋。邮报密战的故事大致在讲，有人泄露了一大份政府的机密文件，证明美国政府在过去的十几年间早就知道他们打不赢越战，却不断的对人民说谎，还加码在这场战争上面，造成的结果就是不断的让自己的军队去越南送死。这份文件最早是由纽约时报刊登出一小部分，随即政府就向法院申请了禁制令，不得再继续刊登。我们在华盛顿邮报里面工作的主角看到了这个好机会，跟着报道了这里面的内容，而当时的尼克森政府当然就将两份报纸都告上法院的故事。这是一个蛮针对性的电影。如果你们知道梅丽史翠普跟现在的美国总统川普他们之间有什么样的过节的话，在电影中你也看得很清楚导演的立场在哪里。我感觉得到这部电影中他有非常大的创作动机去讲这一个故事，也拍得很好。剧本是《金报焦点》的 Josh Singer 写的。除了外在的媒体跟美国政府之间的肉搏战之外，更好看的部分也是剧本更着重的部分是在角色的身上，尤其是 Meryl Streep 饰演的主角，他的内心，他内在的天人交战，除了要考虑刊登文章之后所引发的种种后果，还要面对所有人对他身为一个女性老板的质疑，还有他的醒思。当他发现他也是这个庞大的共犯结构里面的一份子的时候，他应该要怎么做？这就很像这部电影中一个比较次要的情节，就是美国政府对越战的态度。当只有你自己发现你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之后，是应该自首承认错误，然后选择不要再继续错下去呢？还是为了保住颜面，维持现在的局面，选择掩饰自己的错误呢？片中角色的行动除了浪漫的展现正面价值之外，我觉得展现出来更重要的价值是放下现有的包袱，勇敢的寻回自我价值。Meryl Streep 的确演得很好，这个角色由他来饰演，在这个人身上就是有着满满的圣光，看似软弱，却是能在关键的时候倾听大家的声音，同时又展现出他的坚韧来。Tom Hanks 则是中规中矩的成为这部电影中的依靠，他没有大秀演技，但是该做到的都有做到，成功的陪衬出主角来。这两个角色，一个是报纸的女老板，一个是总编辑，是一对让人很喜欢的伙伴关系。他们两个人是相当的看重对方的，一个是老板最想要的员工，另外一个则是员工最想要的老板。邮报密战是一部可以振奋人心的电影，剧情有一点点复杂，台词有一点说教，角色有点多到不是一下子就能够看清楚谁是谁的状况，但是这是一个谁是好人谁是坏人非常的清楚，不用费心纠结的故事。我会特别推荐这部电影给喜欢 Steven Spielberg 的，或者是喜欢 Meryl Streep 还有 Tom Hanks 这两个演员的人去欣赏，或者是对对抗政府的故事很有兴趣的绝青们，个人看完之后也是很被激励的。
所以如果你是一个在网络上面发表影评的 YouTuber， 常常会有不喜欢你的意见的人在下面骂你的话，我也大推荐你去看《邮报密战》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请帮我按赞，还有把它分享出去，还有找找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之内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下那个小铃铛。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比频道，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